精神时光屋的感觉。我觉得我一直反复想要逃走，反复死了很多次的感觉。怎么会跑到别人家？我以为那是我亲戚家。怎么会觉得是自己亲戚家？我说我那时候很怕啊。那时候发掉，我以为那是我亲戚家，结果不是啊。整个普吉岛变成一个很像一个大型实境节目一样，以我为中心这样，皇室、警察、巫医都有参与到我在泰国的一些事情。具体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以后再说。因为我说过那像地狱一样的体验，请问你为什么一直逼我回想？你就想象我是一个很有正能量的人，然后被一些负能量的人盯上了一样，然后他们想要窃取我的能量。简单来说就是这样子。有听到你说有在机构还是医院里面被绑手绑脚？你像是一个精神时光屋的感觉。我觉得我一直反复想要逃走，反复死了很多次的感觉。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开心吗？那个里面是有曾经说是有被打的吗？没有。这部分是没有。没有。告诉你入下蛊是怎么下的，好不好？我只讲一遍，以后不要再问我这个。首先，他把我绑在床上，给我施打一些我也不知道是什么的药剂，应该镇定剂啊什么的，然后再给我吸一些不明气体，这样。旁边隔着一个布帘，推进来一个不知道几岁的老头一样。做一种类似像那种能量转换的事情，就这样，无法沟通，无法联络大使馆，无法联络我任何一个亲朋好友。我就说这件事情的黑幕很黑的，越自由的国家哦，法律的边界越模糊啊，不是说法律有管什么他就会照做啊。没问题啊，我本来就去那里做观光的，怎么了？我不是单纯去玩的，我也要工作呢。那你在那边都做什么工作？感觉好像自媒体啊。所以你去那边本来是要拍片子吗？有啊，我本来就有拍很多片啊，拍很多很厉害的片子还没公开而已、啊。很猛哦，全台湾都没人拍得出来的片，我成功拍到了。那然后加上开一些店啊，所以有点像是当管理阶层加经营自媒体一样，泼水节，还有跟警察有关的一些片子，蛮刺激的，很像 cyberpunk 的感觉一样。